顾西城，这个其实是那个，不是我。假的？我说的都是假的吧？你看假的吧？今天我倒要看看你，除了头发，还有什么是假的？顾城，不是你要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顾城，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听我跟你解释，顾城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没有，顾城，你放开我，求你了！你放开我，求你了，放开我！别跟我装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还有哪儿是假的！放开我，顾城，求你了，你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求求你了！我就不放！你放开我，你放开我，我没有。既然不喜欢，为什么要嫁给我？